跟我最好的朋友去玩。下过雨的夏天傍晚，我都会期待唱歌的蝉，把星星都吵醒，月光闪。起来，第一次告白，尴尬的我看，爱装得很哲学的你其实很可爱。你说活在明天，活在期待，不如活得今天很自在。我说我懂了，会不会太快？未来第一天要展开，第一天我存在，第一次呼吸畅快，站在地上的脚踝，因为你而。奇怪，你头发很乱，有的时候你又突然为我的事情变得很停停停，爱很不单纯，你陪我看海，海那么蓝，我又好像不应该把你想得有点坏，坏的是我发现不知不觉不见到阳光一起连